关心昨早高雄凤山高中的教室内底电箱是熊熊喷出火星，加载是无人安怎。暗个学校赶紧甲学生囡仔换教室上课，嘛通知厂商来修理。厂商是表示讲，即马逐间教室拢有导冷气，啊那即间教室的电线嘛是新砍的。厂商是认为讲，应该是插冷气卡的机器有问题，才会喷出火星。 电箱内实在呛出火星，亲像后1秒就要烧起来。教室内突然呛火光，虽然下课的时间，有关和部分学生惊一跳。刚下课，然后就有看到后面那个电箱有在冒火花，然后那时候已经有一部分的同学都先去打扫了，所以教室里面人很少。然后一看到火花，我们就撤出去。有一点吓到，但后来没什么事情这样。 20世纪10点，高雄凤山高中一间教室电箱呛火星，学校协部随和学生换教室，佮通知厂商伫中昼完成修复。等到教室，电线也有超尾大的分裂。电箱下面连接的冷气读卡机，因为学校去年才配合班有冷气甲节能政策，专门换做变频冷气。初步判断，应该是读卡机控制开关故障。申请到2、3千万的经费做整个学校电路的更换。 所以原则上，学校用电应该是没有危险的。读卡机的那个开关控制可能使用频繁，所以就会造成这样短路。因为开关已经使用超过5年，学校表示会请厂商全面检修，确保师生安全。专家表示，接触不良同款可能造成电箱呛火星。绝大部分屋内的线路电线走火都是因为接触不良，所以我都建议大家如果插座插上去有没有松松的哦，那个一定要换掉，要不然家里很容易会电线走火。 专家提醒，电箱也是电器若定接触不良，呛出火星，时间一久造成电线烧，甚至着火。若遇到类似状况，要赶紧关掉总电源，以免发生电着顶进一步的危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